闪亮的岛屿链，青年举手点亮视线，技能像星辰排列，在蓝图里接轨每个点，暗流而掀起乌云遮住前方，浪花拍击星星，把勇气再点亮，是我永续的多雷鸣声也不慌，梦想的港口在呼唤我抵岸，风帆是指示，浪花是时间，虚幻的呼吸把世界串联完，快来当船惦记你的梦想，破浪同行，心跳一起响。嘿，记住方舟，扬帆向光，暴风也要歌唱，跳动的岛屿，绿意的土壤，让爱与创意打开能量。嘿，启动未来时光，一同写下乐章，技术方舟，航向海洋，我们唱，技术方舟这个响亮。毕竟这个职业算危险性算蛮高的啊。最严重的一次应该是我高中最后一次准备备赛的时候受伤，然后我就选择退赛，这样就那个时候被机器弄到手指头，然后就断掉了，就不见了。对对对，就少了一节这样，所以就打击还蛮大的那个时候。我叫林哲贤，我现在做自己的订单，然后在学校读书啊。我自己读的科系现在是创意生活设计系的技优专班。因为我家原本就是做木工相关的行业，因为爸爸是做装潢，所以我就从小学2年级，我就被我爸突然间就拉去工地，然后一起做装潢，这样真的是突然间。我爸有一天突然就踹开我的房门，跟我讲说：“今天工地缺一个，你去帮忙一下。”我就在那了。木工有分很多行业，就分很多种类。我自己真正有兴趣的应该是实木的方面，但是在实木方面的话，可能就是需要更多的学习，我才能去真正的做到我真正想做的东西。所以在高中、在大学，我都在学习。所以我其实有兴趣的，其实是在做实木的部分。很多人的想法是觉得说，我可以就近读书，就住在家里面，就可以不用跑外县市。我那时候的想法也是这样啊。刚刚好我家附近有开一间实验学校，我是第一届，也是最后一届，因为他是高中没错，但他也有教技职的部分，甚至说他技职教的更多，就是主要是技职的部分。啊，后来我发现这间学校的发展不是到很好，我就去跟校长讨论说，学校的以后方向该怎么办。我去拍校长的桌子，跟他讲说，你这样学校一定会倒。最后我们两个有点意见不合，我就转学了。然后我就到了我的高职，工东高工。在台东，我从南投跑到台东去读书。既然都要跑了，你要去外县市，当然要去最屌的那间学校啊。所以我就在台东了。因为其实那个时候有在选择说，学校到底要选哪一间的这个问题啊，最后就是选择一个比较传统，然后技术比较好的一间高职去读。既然说要读，就要读最好的嘛啊。父母讲什么也可以当成意见，没错。但是既然是自己的志向，我就觉得说，那就去，就不要管那么多。
原本蛮支持的，但觉得说，这个职业那么容易受伤，为什么还要做这个？他就对我提出这样的疑问啊，我当然是跟他讲说啊，就兴趣啊，就毕竟这个也比较好玩，我总不能像，不是在嘲讽。他说，我是跟他讲说，我总不能像那些上班族们，然后早上就去公司吹冷气，打个电脑，然后就这样那么无聊的过完一天。我不如来这边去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。我第一次比赛是在我高2、高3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因为我是转学进到以前的高职。所以我经验非常不足，我甚至说比同期的选手还要慢了2年半的时间去比赛。啊，我在那一次的比赛，因为题目很难，我程度又不好，所以我几乎每天就是早上8点开始练，然后中午休息，晚上不吃饭，一路练到11、2点，甚至1、2点。我在那个时候进步是最快，也是最多的。啊，虽然说最后取到的成绩，我自己不是很喜欢，但是大家都说很不错了，因为毕竟第一次比赛。其实那时候大家都看不起我的，就觉得说，我2下了转来要干嘛？你再过没几个月，你可能就毕业了，那你来干嘛？结果，因为我知道这不难猜，你知道吗？就大家的表情对我讲的话都是那种充满敌意的，就觉得说，我都已经2年级下学期了，你再待一下下你就要滚蛋了，那你还来这间学校干嘛？他们就觉得说，我去打酱油的之类的，或是去混个学分之类的，想要那个学历而已。但是我在当选手，就是我进到选手这个体系的时候，那个敌意更大了，就觉得说。他们就会觉得说，我不只是想要这个学分，我还想跟他们抢比赛的名次，甚至是资源之类的。啊，那个时候我进到选手之后，就刚刚好有遇到1年级下学期的学生，我就跟着他们一起训练。反而说1年级的学生比我自己的班上还要更温馨一点。我在高中的时候，因为比完赛嘛，实力也有到，我们就需要经历每个人就是好啦，应该说是之前高中的习惯习俗，就是有得名的学长姐们要往下去教后面的选手。然后我在教后面的选手的时候，就有1、2个学长就是比较调皮，他们就会觉得说，可以搞学弟之类的，就是一种还蛮有趣的事情。那个时候学长就跟我说，我是他带过最烂的选手，没有之一，就是只有我一个，就是最烂的那一个。我先打个岔，我是那种1、2天没有做木工我就觉得怪怪的人。然后我那时候被那个学长骂完之后，我快1个月的时间都没有进木工厂。因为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挫折有点大，我就觉得说，我付出的努力比别人多好几倍，甚至说，我最早一次去练习，太阳都还没出来，甚至说我有一次练习是从早上8点练到隔天的下午3、4点，我才回到宿舍去睡觉。我就觉得说，我练了那么多，然后那么努力，结果我被人家讲到有点一文不值，就受到蛮大的挫折。其实到最后，我自己想开的点是觉得说，技术这种东西原本就是有结果是一样的就好了，就中途怎么样没关系，反正结果有对上那就没问题了啊。他只是那个时候学长只是觉得说我的方式跟他的方式有落差，所以他才会觉得说，我教的方式不对。但是最终的结果是一样的，我就觉得，还好，没关系。其实朋友们算还蛮羡慕的，因为虽然说我小时候没办法跟他们玩，
因为我都在工地度过。但他们有一点羡慕说，我可以在那么小的时候就有一个一技之长，甚至说，我到了高中我就有一个明确自己想去的目标、想做的事情，但是他们没有。父母的心境也有一点变化，就是他们那个时候一开始觉得说，你既然都要做木工，那你就一起去做装潢，因为毕竟装潢比较赚。他们现在就是觉得说，好了，就还活着就好的那种想法，就是有记得回家看一下就好了啊，叫人会回来就够了。如果说他今天选择的是木工，那我觉得他可以试试看。可是如果说今天他选择的是机械类的，他可能就要三思一下，因为机械类的可能就是竞争也比较激烈，而且台湾目前的状况还蛮多，就是那些阿劳朋友们会进到工厂跟你一起工作，你的薪资可能就会跟他们做比较，你的薪资可能就会越来越低。对，毕业后当然是可以的话，我希望我自己可以去做实木家具，不是做装潢。但希望归希望，到时候可能会被现实打破之类的，也有可能。最终的梦想或目的的话，应该是我会想要有自己的一间木工厂，像这样，就是给客户的时候，至少东西是完整的，然后它可以达到我自己心中的那一个分数，然后。因为毕竟客户会跟我定制这个家具，一定有他的理由。然后我也觉得说，有人需要定制，那这块木头，它才是真正交到他想要它的人手上。至少一件家具放在家里面，漂漂亮亮放在那里，然后客户好好珍惜的话，那他也会开心。